内马尔曾经闪耀足坛的巨星，近年来似乎失去了往日的光芒，不再是那个让人期待的内马尔了。二零二四年十月二十一日，内马尔在经历了长达三百六十九天的严重伤病和缺席之后，终于重返赛场。他的回归引起了全球球迷的狂热关注。在这场重要的比赛中，内马尔展现出了他标志性的技巧和进攻威胁，几乎再次用进球证明了自己的实力。在内马尔复出的第二场比赛中， 他还完成了一次令人印象深刻的挑球过人。但他的喜悦很快被新的担忧所取代。比赛进行了大约二十七分钟后，内马尔感到右大腿不适，并主动要求被替换下场。赛后，俱乐部确认内马尔因肌肉受伤，需要四到六周进行恢复。内马尔与沙特球队签订了一份为期两年的合同。 但由于伤病，他几乎缺席了整个赛季，仅参加了九场比赛。目前，俱乐部正考虑在2025年1月提前终止这位巴西球星的合同，这可能会成为他与球队告别的时刻。内马尔在谈到他的新伤病时表示：“一年后发生这种情况很正常，医生们已经警告过我，这就是为什么我需要小心，并争取更多的上场时间。现在，由于伤病，赛季报销。预计内马尔将返回巴西接受康复治疗，并享受假期。” 据称，医生为他提供了为期六周的病假证明，以便他可以为即将到来的庆祝活动做好准备。玩笑归玩笑，但现实情况是，在前交叉韧带重建手术后，球员再次受伤的风险确实会增加约百分之七十，这正是内马尔所面临的情况。由于他的回归充满不确定性，据拥有沙特国家联赛转播权的沙特广播公司报道，由于沙特联赛对外援球员数量有限制。 内马尔可能不会在明年被注册参加联赛。此外，他的合同可能会被终止，使他成为自由球员。有传言称，他可能会回到职业生涯的起点，加盟桑托斯俱乐部。内马尔与利亚德新月签订了一份为期两年的合同，总收入高达三点二欧元。为了签下他，沙特俱乐部支付了九千万欧元给巴黎圣日耳曼。考虑到所有这些以及成本效益比，已经可以说内马尔是足坛有史以来最糟糕的签约。 尽管内马尔和利亚德新月面临诸多负面情况，但一些媒体报道指出，俱乐部本身对内马尔感到满意，原因是内马尔极大的提升了俱乐部的国际知名度，媒体和营销工作变得更加有效。即便受到伤病困扰，内马尔在球队中仍产生积极的影响。然而，当谈到十号的表现时，利亚德新月并不是唯一一支苦苦挣扎的球队。在大巴黎效力的六年时间里，内马尔的第一个赛季开局出色。 当时他被认为是世界前三的球员，与梅西和 C 罗并肩竞争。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他在法国俱乐部的情况每况愈下。在2017至18赛季，内马尔首次因伤缺席大巴黎的比赛。在对阵马赛的比赛中，他遭受了第一次指骨骨裂，这导致他缺席了三个月的比赛，并错过了那个赛季的剩余比赛。直到2018年世界杯开幕前十天，内马尔才伤愈复出。 随后的几个赛季，内马尔不断重复着类似的经历，伤病、派对和其他事件频发，这不仅影响了他的表现，也使得人们对他的耐心逐渐消退。在二零一八至一九赛季，内马尔在法甲联赛中的表现依旧出色，但他开始遭遇越来越多的犯规和激烈挑战，而裁判对此往往不予理会。在与斯特拉斯堡的比赛中，由于对方球员的粗野铲球，内马尔的指骨伤势再次复发。 尽管他用一次精彩的穿裆过人回应了对手，但不久后他不得不再次缺阵十周。这次伤病让他错过了巴黎圣日耳曼在欧冠十六强赛中对阵曼联的关键比赛，而球队在那场比赛中被淘汰。内马尔因此受到了广泛的批评，尤其是在他养伤期间，他选择参加狂欢节活动而非专注于治疗，甚至有画面显示他拄着拐杖参与庆祝。这些行为激怒了大巴黎的管理层、队友和球迷。此外， 他的缺席往往发生在节假日期间，尤其是围绕他妹妹的生日。内马尔在他妹妹桑托斯的生日前后多次受伤，但他依然参加了派对活动。二零一五年，内马尔在巴萨因累积黄牌被停赛一场。尽管如此，他还是在圣保罗的夜总会参加了妹妹的十九岁生日派对，并通过电视观看了自己缺席的比赛。二零一六年，内马尔在妹妹生日前夕吃到第五张黄牌，导致他再次被停赛。二零一七年。 内马尔在巴萨的一场比赛后出现了肌肉疼痛。到了2023年，内马尔因左膝受伤需要手术，但他仍作为 DJ 参加了在里约举行的妹妹的生日派对。2020年，西班牙报纸《体育报》报道了内马尔连续几年在妹妹生日前后缺席大巴黎的比赛的情况。在2019至20赛季，内马尔在回到大巴黎后表达了强烈的转会愿望，他公开表示愿意不惜一切回到巴萨。消息传出后，内马尔被球队暂时排除在外。 并与一线队分开训练。然而，由于合同中没有解约条款，他无法强行离开，只能接受这种被动的局面。随着转会窗口关闭，内马尔最终被重新纳入球队阵容。内马尔在他的纪录片《完美的混乱》中透露，他决定离开大巴黎，并不是因为球迷或俱乐部，而是因为他觉得在其他地方会更快乐。尽管如此，内马尔还是留在了球队，并带领球队首次进入欧冠决赛，他们的对手是拜仁。然而， 决赛中，内马尔的表现并不突出，球队最终屈居亚军。内马尔也未能实现他加盟球队时的主要目标——赢得欧冠冠军。在接下来的赛季中，球队和内马尔表面上相处融洽，但随着赛季的推进，问题依旧存在。球场上不断的争吵，以及内马尔与伤病的持续斗争，共同导致了一个令人失望的结局。在二零二一至二二赛季，梅西加盟球队，与姆巴佩和内马尔组成了强大的前场三叉戟。 然而，内马尔再次受伤，缺席了数周的比赛，包括在对阵圣埃蒂安的比赛中的受伤。除此之外，还有停赛和球队内部的不稳定因素，球队在幕后正面临一系列的挑战。在2022至23赛季，姆巴佩的事件成为了媒体关注的焦点。与此同时，内马尔在世界杯期间受伤，随后在2023年2月19日对阵里尔的比赛中脚踝受伤，这成为了他在法国的最后一场比赛。 俱乐部和球迷们对内马尔的不满已经达到了顶点，一些极端的球迷甚至前往内马尔的住所侮辱他，并要求他离开。最终，内马尔与大巴黎的缘分走到了尽头，伴随着伤病离开了球队，就像他加盟时一样。 内马尔在巴黎圣日耳曼的六个赛季中，共出场一百七十三次，打进一百一十八球，并贡献了七十七次助攻，成为俱乐部历史上进球数排名第四的球员。然而，他的伤病记录也同样引人注目。自从他加盟法国以来，这位十号球员因身体问题缺席了一百二十三场俱乐部比赛，累计伤停时间达到七百四十七天，相当于在他为巴黎效力的六年时间里，有超过两年的时间因伤无法上场。在这六年中， 巴黎圣日耳曼共踢了二百一十七场比赛，内马尔缺席了其中的一百二十三场，缺席比例约为百分之五十六点六八。这意味着内马尔平均每赛季缺席约二十点五场比赛。据《巴黎人报》报道，内马尔平均每赛季只能参加大约十五点六七场比赛。在俱乐部内部，即使是球队的工作人员也对内马尔频繁的受伤次数感到麻木。内马尔在利雅得新月的状况更为糟糕，在效力一年多的时间里。 他已经错过了球队四十三场比赛，而在可能回归之前还有五场比赛要进行。假设合同没有被解除，他仅参加了九场比赛，这意味着内马尔在百分之八十一点二五的比赛中无法为球队效力。计算缺席率已经没有必要，这显然是浪费时间。自二零二二年卡塔尔世界杯以来，内马尔共错过了九十四场比赛，其中七十七场是俱乐部比赛，六十二场利雅得新月，十五场巴黎圣日尔曼。 另外十七场是巴西国家队的比赛，他总共遭受了四次伤病，导致他缺席了五百二十六天。在国际比赛期间，内马尔不幸遭遇了他的第三十次伤病。利亚德新月在内马尔身上前两个赛季的投资高达三点二亿欧元，但他在场上的贡献对球队来说显得过于昂贵。随着伤病的再次发生，他的未来变得不确定。俱乐部正在评估他是否应该继续留队。到目前为止。 他有限的影响力引发了人们对他的质疑，以及收益是否大于投资的问题。此外，在离开大巴黎后，他在比赛中难以保持稳定性，凸显了身体管理的问题。随着内马尔合同可能被终止的消息传播，一些潜在的下家开始浮出水面，这包括他的老东家桑托斯，他一直钟爱的弗拉门戈，以及他的朋友和前队友梅西所在的迈阿密国际。实际上，内马尔最近在迈阿密购买了一栋豪宅。 并表示他一直梦想在美国踢球，因为 MLS 的赛程允许球员大约有三个月的假期。此外，还有关于英格兰阿森纳的传闻，尽管这些只是未经证实的消息。不可否认，内马尔曾经非常优秀，但也不可否认他本来可以更优秀。事实上，巴黎圣日耳曼和利雅得新月签下他后，都未能实现他们预定的目标。巴黎圣日耳曼的目标是赢得欧冠冠军，而利雅得新月的目标是内马尔在球场上的出色表现。 不妨让我们思考一下，如果当初内马尔留在巴塞罗那，情况会是怎样？在离开利雅得新月后，你认为内马尔应该加入哪支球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分享你们的观点。